兩是這寂寥午夜時，我彈琴望雨，不經意地再奏出一首老調子。鋼琴仍在欣賞窗外細雨絲，從來未理鍵盤有淚意。鋼琴似不知當天你像我那般喜歡這調子。微雨裏琴聲中憑淚珠打拍子，人已去留空空，流淚已沒有意思。激憤敲琴仿似質問，問情緣為何盡變做遺憾。激憤敲琴邊愛邊恨，恨情人仍留在心傷我心。